哇哦，简直令人难以置信，莫森竟然将土地卖给了阿祖法。没错，这是千真万确的事实，莫森将土地以每平方30美元的极为优惠的价格卖给了阿祖法。而慷慨大方的摄影师更是毫不犹豫地解囊支付了土地的费用。如此一来，以后阿祖法终于能够摆脱颠沛流离、居无定所的悲惨日子了。昨日，莫森满怀热情地将阿祖法带回到位于村子里的那片空旷的土地上。莫森诚恳地告诉阿祖法，这块空地以后就分给你一部分，让你和阿依达能在这里安稳地生活。在评论区里，有很多热心且谨慎的人提醒阿祖法，千万不要忘记在地主爷爷那里所遭受的沉痛教训。毕竟在别人的土地上生活，总有一天会面临被无情赶出去的可能。于是，摄影师经过深思熟虑，最终决定和莫森好好商量一下，看看能否买下这块土地的使用权，从而让阿祖法和广大关心他的网友都能够彻底安心。在摄影师和莫森的深入交流下，莫森欣然同意将土地卖给阿祖法，但是具体的价格当时并没有明确提及，而是打算第二天再与阿祖法详细商量后再做决定。莫森很早就前来照看阿祖法母女两人，按照莫森之前所说，今天本应该是带着铲车来给阿祖法平整土地、搭建房子的，但由于摄影师和莫森的重要谈话，使得莫森将盖房的事情暂且延迟了一天。既然已经决定将土地卖给阿祖法，那所需土地的大小就必须测量得清晰准确。你需要多大面积的土地，我就卖给你多大，毕竟这是属于自己的宝贵财产，多一分或者少一分都涉及到不少的金钱。阿祖法根据自己心目中想要建造房子的规模大小开始仔细地测量房子。按照两人初步测量的结果，阿祖法所使用土地面积大约是100平方米。莫森将阿祖法所使用土地的长宽进行了明确的标记，以防盖房子的时候出现尺寸过大或者过小的失误。等莫森确认好阿祖法所占土地的大小之后，莫森又往后退了几步，指着两墙之间的夹缝，充满善意地告诉阿祖法，从刚才的位置到这里是我送给你和阿依达的一份心意，希望能对你们有所帮助。阿祖法对莫森的慷慨大方感激涕零。确认好土地的大小之后，接下来便是至关重要的商量土地的价格以及支付的方式。为了能让阿祖法不再受制于人，莫森首先把土地的地契毫无保留地先交给了阿祖法，这样即便阿祖法当下没有足够的资金，也能够先安心地在这里居住下来。接下来便是土地的售卖合同，合同上必须清清楚楚地写明土地售卖的具体价格，因为这些后续需要到税局交税和进行公证。众所周知，阿祖法手头拮据，根本没有钱，唯一能够帮助阿祖法出钱的便是摄影师了。莫森以每平方30美元这一令人惊喜的低价将土地出售给了阿祖法。要知道，30美元一平方的价格，无论放在哪里都是非常低廉实惠的。签署好相关文件之后，摄影师毫不犹豫地将钱交给阿祖法。这些钱是摄影师拍摄视频所赚取的所有积蓄，虽说这些钱还不足以支付土地的全部费用，但是好心的莫森并没有继续讨要，而是善解人意地告诉阿祖法，先把房子盖起来，等以后经济宽裕了再慢慢还给我。莫森的慷慨之举让阿祖法的生活重新燃起了希望的光亮。紧接着，莫森带着阿祖法回到曾经的家中去拿剩下的物品。在阿祖法那已经废弃的家中，还有很多建房的珍贵材料没有拿去，比如房子的坚固横梁、实用的门窗、结实的木板，
还有大容量的水箱等等一些仍然能够继续使用的建材。当阿祖法回到家里时，此时这里并没有康特的身影。那么康特究竟去哪了呢？他不是在阿祖法的家里满心期待地等着他们吗？原来昨天当康特回来后，发现阿祖法和阿依达的行李被拿走了之后，康特误以为阿祖法一定是重新寻找到了合适的居住地方，于是乎今天又不辞辛劳地出去寻找阿祖法了。两人就这么阴差阳错地又错过了。但是阿祖法和康特都不知道，他们两个人在这些天中已经错过了无数次难得的相遇机会。在莫森的热心帮助下，阿祖法和莫森齐心协力地将能用的材料装上了车。此时家里还剩下一些材料，可能还需要再来一次才能将它们全部带走。回到家里之后，两人不辞辛劳地将车上的物品搬下车。此时在阿祖法新家的土地上已经堆满了他的行李和各类物品，而这些全都来自于莫森和摄影师的无私帮助。没有莫森，阿祖法就没有能够生活和定居的宝贵土地；没有摄影师，阿祖法也没有钱来支付土地的费用。他们真的是阿祖法的大恩人。莫森告诉阿祖法，明天就是你新家动工的大喜日子，今天一定要好好休息，明天将会有很多艰巨的任务等着你去完成。莫森离开了，这里只剩下了阿祖法母女两人和摄影师。阿祖法和阿依达在露天的环境里已经住了四五天，他们每天都在遭受着蚊虫的疯狂叮咬。阿依达那娇嫩的身上不知不觉已经被蚊子叮咬出了很多大大小小、形状各异的包。阿祖法决定利用刚才从家里拿回来的篷布制作一个简易的帐篷，用来遮挡可恶的蚊虫。大家应该还记得那个黑色的篷布，由于缺乏足够的材料搭建，便一直被荒废着。而今天阿祖法下定决心要利用房子的围墙将篷布给搭建起来。阿祖法确认好位置之后，先是不辞辛劳地将地面上的石块仔细地清理了一下，接着小心翼翼地把周围的野草也给点燃，以保证周围土地平坦开阔。接着将从家里带回来的管子倾斜地搭在围墙上面，巧妙地利用围墙作为有力的支撑，最后再把篷布的四角牢牢地绑在了管子上，这样一个简易的帐篷就搭建好了。虽说这个帐篷并不完美，但起码可以稍微遮挡些炽热的阳光，让他们在这炎热难耐的夏天中能有一处可以暂时躲避的地方。